这份情，在你眼中只是一个笑话？还是说，你从未对我用过真情？是我看错你了。我守护不了自己的栖息地，也配不上真神的爱情。经过协商，妖族已经同意归还凝云山，我也批准你的申请，将凝云山赐予你做洞府。只是这洞府的结界石还是被狐王给留下了，不知道阿音是否介意？我不介意，我能拿回洞府已经是很满足了，多谢帝君。你为何不亲自交给阿音？还请帝君代为保密，我不想让他知道。